多次透过社群发表一些令人担忧的贴文，似乎身心状态不佳，让鸟宝宝们感到担忧。不过队友王嘉尔展现了对他的关心，立刻引起粉丝热议。王嘉尔在 Benben 的贴文下留言安慰写道：我们身边的人，特别是这个行业里的人，他们唯一关心的就是像你一样过他们的生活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意图，这是事实也是现实。他认为每个人都会经历这些，只是面对的方面不同，但提醒 Benben 不要消极对待，有时候他需要更自私，为自己做好事情，这并不总是坏事。还在文末告白表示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接着王嘉尔再次留言强调歌迷们爱他，因为那是他而不是其他的因素。王嘉尔的留言为 Benben 隔空打气，凸显了他们之间坚固的友谊和深厚的情谊，让鸟宝宝们感动落泪。